好，来我们看 SVM 2022 Paper 2的第五题，然后这个其实是 Form 1 Chapter 4和 Form 1 Chapter 10 Ratio 跟 Area 的结合，它是一个 Cafe Layout of Cafe， 然后涂黑的部分是 Rhombus， Rhombus 就是拉歪了的正方形，四边都一样了，是是是是，然后他说 ST 比 TU 是1:4， ST 比 TU 是1:4，所以 ST 是10， TU 是40， ST 比 TU 是1:4， 40，整个是50。然后他说 height of the rhombus 是三分之一 of the length PU， PU 是24，所以三分之一 of 24会是等于8。OK， 所以在这一边他要找他说 Main Dining Area 是628， OK， PQRVTU 白色的这个部分是他的 Dining Section， OK， 是628。还有我们找 QP 的长度，所以我们在这一边我们就可以说空白的部分是梯形减掉 rhombus， 梯形是二分之一 PQ 加50乘24减掉这个底层高10乘8等于628，80乘1080减搬过来变成加，所以这一个二分之一跟24越的话它是12，挂弧 P 加 Q PQ 加50等于708，我把12除下来它变成59， OK， 所以我在这一边我的这一个628，然后加80它变成708，除12它变成59，加50搬过去变成减50，所以我拿到的是9。OK， 我要检查答案的时候呢，它就是二分之一，然后9加50再乘24减掉8乘10，然后它变成628，这个是正确的。OK，所以我在这边我 check， 我用这样的一种方式来 check， 所以它是正确的这一个。好，所以我的 PQ 呢 QP 呢是9米。